所以我在这里要特别代表政府哈，对家属还有失去的生命哈啊表达歉意。我刚在会中没有听到院长有致歉，但对地方政府来讲，我们一定是深刻的检讨。关于内同致死案哈啊，对于我们对于这一个失去一条无辜的生命哈，我还有很多同仁都感到非常的痛心和不舍。而这一个事件呢，实际上是地方跟中央政府呢都必须要来共同面对、共同检讨的问题啊，包括了出养制度的这个审定啊，委托安置的保姆或机构的选择，以及督导，还有地方政府执行访视作为的过程是否作严，以及事后的通报、调查的流程哦，都有检讨跟改进的必要，才能够使我们的社会安全网哦更加的完善啊。这是一件需要由中央、地方跟民间机构，我们共同来面对的不幸事件哈，所以我在这里要特别代表政府哈，对家属还有失去的生命哈啊表达歉意哈。那我也指示呢，我们相关的单位，无论中央和地方政府，我们共同来检讨精进相关的缺失跟不足之处啊，希望哈我们不要再有下一个这样的一个事件来发生。院长刚在院中啊会中好像有对这个案子说中央地方都要检讨。那他也代表了政府致歉，想问市长说，我们这边觉得实际上就个案来说，我们要检讨地方，北市要检讨地方跟中央要检讨地方在哪里，那市长您会致歉吗？我刚在会中没有听到院长有致歉，但对地方政府来讲，我们一定是深刻的检讨，我们第一时间也检视了整个机制跟相关的流程，好，所以也将四项需要跟中央共同合作努力的建议提出来。那许多包括建立一个全国性保姆推荐平台这样的机制，也就是中央如果能够有一个统一的规范跟设计，并且纳入民众的意见跟评鉴，我想这是能够直接回应大部分民众的期待。当然在实际操作面上面，我想台北市政府我们会先来规划，先来启动，我们希望能够至少把这个平台建构起来。好，那未来如果中央能够扩大到各县市，我想会更好。市长怎么看徐淑华爆料说，儿福联盟两年内就拿了北市府医院的标案，他质疑说北市府还说跟儿福联盟不熟，但他认为说你是在切割跟限制。儿福联盟是中央指定和委派的8间团体机构之一，所以也为什么这一次我们即刻提出的各项建议方案里面，有一项是希望建构共保机制，也就是未来有跨县市以及包括像中央或中央指定的社福团体，包括也许儿盟或其他机构，大家共同一个联防的概念，然后多几层的访视跟把关，我们希望对于这些家境特殊没有依靠，无法即刻回到原生家庭的高风险孩子，对于他们，我们应该负起更全面的责任，扮演起相当加强角色。所以，为什么我们共访的机制建立，也希望将这些团体一并纳入。市长，现在不分蓝绿的议员都认为，社会觉得态度是不是有一点点消极，甚至有人是点名这个姚淑文要下台，那市长会怎么处置呢？重大事件发生，最重要第一时间，我们即刻的将整个机制全面的检讨，然后即刻的改进，所以在地方政府我们能够做到即刻的将它改进，那需要跟中央一起共同努力，我今天也来到行政院会当面和中央交换意见，也听取中央他们的看法，那接下来我们很多有正面回应，我们即刻的来做，然后就细致需要具体方案的我们讨论之后能够往前推进。